武术是中华民族传统民族体育运动，也是宝贵的文化资产之一。古人修炼武术，为的是自保卫国；而现代人练习武术，除了学到保卫能力外，更能借以增进身心健康，培养中华民族的自豪与自信，以及陶冶武术修养。 平镇国中武术队在刘成硕、张佑慈教练的带领下，是一所注重学术兼备、品学兼优的术科校队。在学期间，无不要求同学们的学科、品性、道德、专业技能等的并重并行，推展民全民运动，提倡武术健身观念。文武全才，身心是根本，技能是枝叶。 中华武术以求身心合一，育人为本，一动必有一用。认识身体是每个人一生当中需要做的事情，一辈子受用无穷。那也请各位观众稍候一下，等一下为我们平镇国中的学生会为大家带来精彩的演出。